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吉隆新闻，我是蔡小军。新闻一开始要先带你来看，从基隆起家的火锅连锁店推出了进化版的火烤两吃门店，希望在疫情时代餐饮业复苏之际先插旗基隆。是我们的松板猪，油花分布均匀的和牛放入锅里涮两三下，吃进嘴里入口即化，好过焦，然后你必须要不断的再去翻搅它，让洋葱啊、蒜头每一个都可以均匀的受热。基隆起家的连锁火锅店分店遍及全台，后疫情时期再次回到基隆，推出了进化版火烤两吃，像是澳洲和牛，在烤盘上烤成玫瑰色，吃五分熟，口感极佳。因为我们对和牛的油脂、油花分布跟我们的产地来讲，就是现在顾客比较就是会去挑选。如果说客人会比较喜欢软嫩部位的话，我们会建议客人就是烤单面，单面熟，然后像刚刚一样有上色之后，我们放到盘子上面去做里面就是熟化的部分，让这样子的肉也不会变微、啊、不会太老的话，我们咬下去的熟度会比较刚好。而西班牙伊比利猪也能够做成火烤，搭配龙王锅更是必点的料理。北海道大干贝、生蚝、巨无霸炒虾、鲍鱼片、鲜蚵。再搭配开放式的自助吧台，30多种火锅青菜品项，让消费者同时享受火锅和火烤的双重美食。基隆的美食选择啊，像现起啊火锅店，其实越开越多家，那当然我们的市民的选择性就会增加。那当然就是这些新鲜的火锅啊，就是符合基隆的特色，就是像火锅有很多海鲜呐、啊，可以供我们去做选择。那我觉得这个是非常棒的选项，这样。因为火锅烤肉这很符合我们台湾人平常吃的大众口味。那在后疫情时代啊，像这种有火锅又有烧烤的店面，那相对性如果它的价格又是民众很亲民的价格可以接受，那相信这个景气是会回来，那民众也会就是很喜欢吃这种火烤两吃的食材。台湾人爱吃和牛，基隆市火锅店林立。基隆起家的火锅业者回到家乡，看准后疫时期，餐饮店景气回春，在基隆推出了升级版的火烤门店。我们一年这个和牛的进货量呢，就光是产值就达到了2000万。那事实上呢，台湾的民众非常爱吃和牛。那在因为呢，这个肉质相当的软嫩，它油花分布的很均匀，那口感相当的好。我们选在基隆庙口开设这个火烤的门店，是因为我们竹娟餐饮集团的起始地在基隆，所以特别要回馈这个基隆的乡亲。那我们这一次呢，有别于市场做出了区隔，以往都提供这个人烧肉或是个人锅物，那这一次呢，结合了个人的火锅还有烧烤的服务，来提供这样用餐的新的形态。那在烧烤的部分呢，我们提供了牛、鸡、猪、海鲜哦，可以吃到我们的牛舌哦，有澳洲的和牛。还有伊比利猪这样高质量的食材。那在开幕期间呢，我们也推出了相关的优惠活动，只要在 IG、Facebook 还有 Google 有五星评论或是打卡，就可以享烧肉的品项有50%。业者趁着暑假旺季开幕，还趁势推出了打卡，提供烧烤品项50%优惠，民众等不及大快朵颐。随着知名连锁店推出了火烤两吃店开幕，也让基隆市中心的美食又多了一项新的选择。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再带你来看，历经4度流标，被列为危桥的基隆仁爱桥，终于在6月完成发包。由于仁爱桥位于仁武路上，车流量大，上方又是中正高架桥，加上临近的中二、中三桥改建工程，要到10月才能完工通车。因此，仁爱桥预计明年农历春节过后才会封桥施工。这半年将先与地方沟通，完成交通维持计划，并进行桥下管线迁移等前置作业。民国60年代完工通车的基隆仁爱桥是最早被检测列为危桥的，不过因为施工难度高，历经4度流标，终于在6月完成发包。由于临近中二桥及中山桥改建工程要到10月才能完工通车，为了避免对市区交通造成严重冲击，基隆市政府方面预计明年农历春节后封桥施工。基隆市的仁爱桥，因为经过我们的桥梁检测之后，发现它属于危桥的状态，所以我们其实从陆陆续续
这几年已经开始针对仁爱桥的改建的部分开始做相关的设计。那整个工程在今年六月的时候已经顺利的决标了，我们是希望在明年的上旬我们就能够尽快的来进行仁爱桥的改建。短短不到三十公尺的仁爱桥，不仅是仁武路横跨旭川河的重要桥梁，上方更有基隆市往返中山高速公路的中正高架桥。因此在枫桥施工前半年的重点在于与地方沟通协调，规划交通改道方案，还有桥下管线迁移的前置作业。为了因应中二中山桥的改建以及市区几个比较大型的工程的时间，等它定案之后，那我们也趁未来这半年尽量先把两件事情先做完。第一个是有关交通改道的方案，我们要定案，那也要跟地方做比较详尽的说明，因为这个是属于全市性的一个改道，所以这个部分会做比较详细的说明。那第二个部分是，其实桥梁的下方会有非常多的管线在做护挂，那我们也会趁这半年的时间先跟各管线单位做协调，让先把所有的管线先迁移开。仁爱桥改建工期约270天，预计明年底完工通车。由于将采全线封闭方式施工，因此将引导从中山高速公路大叶隧道出来的车流，分别衔接西岸高架桥、中正高架桥或下交流道后直行孝二路进入市区。公车处方面也将配合调整部分公车路线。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今年三月初通车的基隆第四条快捷公车1813D 中山快捷公车，在疫情趋缓后，上下班尖峰时刻开始出现接近满座的情况。为了要回应沿线民众的乘车需求，在立委蔡适应的协调下，公路总局方面已经核准国光客运即日起在每周一到周五再增加8个班次，让更多通勤通学的民众更加方便。基隆市第四条快捷公车1813D 中山快捷公车，在今年三月初通车后，因为碰到疫情高峰，搭乘人数一度下降。不过近期因为疫情趋缓，上下班尖峰时刻还出现接近满车的情况。在立法委员蔡适应协调下，公路总局方面已经同意经营的国王客运7月起在平日再增加往返8班次，总班次也从50班次增加到58班次，方便通勤通学民众搭乘。1813D 是基隆市的第四条快捷公车，也是适应跟右长市长携手所争取的。那当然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有许多的快捷公车都面临减班的问题。在疫情趋缓之后，适应也接到许多民众的反应，希望能够尽速的恢复，所以适应日前也跟1813D 的快捷公车业者沟通增班的问题。那很高兴他们在这个礼拜开始就决定按照适应的要求来推动增班，也让基隆市民在搭乘的时候更加的方便。除了中山快捷公车，蔡适应表示将继续争取其他路线的基隆快捷公车也能适时增班，提升基隆的大众运输量能。针对近期台铁因为疫情而减少往返基隆火车站班次，蔡适应也积极沟通，获得台铁方面回应表示，当疫情趋缓，员工能负荷所有工作时，将紧速恢复增班。台铁的部分是大家最关心的，那适应其实已经不止一次在跟台铁沟通，台铁也表达当疫情趋缓，他们的员工能够负担所有的工作的时候，将会尽速的达到增班。这个部分适应会继续的努力来督促以及推动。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又到了毕业季节，市议员何淑平与女儿一起毕业。何淑平拿到了北科大管理学博士学位，而女儿大学毕业。何淑平感念过去鼓励及照顾她的贵人，特别前往中正公园早起会，送给恩师及早起会的民众每人2颗茶叶蛋及1根脆饼，祝福大家健康100，平安100。好，那祝你健康100%，谢谢，祝你健康100%。起个一大早，市议员何淑平来到早起会，分送每个人2颗茶叶蛋和1根脆饼干，分享取得博士学位的喜悦。去年疫情爆发的时候呢，我送1颗茶叶蛋，希望我们的疫情加零。那今年呢，我加码就是五谷蛋卷。然后2颗茶叶蛋，我希望大家能够健康100%，
平安百分百。何淑平不忘过去曾经鼓励他继续深造的老师及照顾他身体健康的医师娘陈妈妈，这些贵人曾在他面临挫折时都是他前进的原动力。他没有让我失望，没有鼓舞我，所以他从幼海大台北科技大学那么一直往上升，那取得博士学位，那我觉得是他肯学肯做所得来的，那这个是应该要自己应得的。因为老公是医生啊，所以我们照顾大家的健康都是应该的，他会照顾我们啊。然后在这个我们这个召集会上面啊，他每次都很关心我们的健康啊，然后每次都帮我们争取很多的建设啊。身为梅园早起会的顾问，何淑平从政之路不忘充实自己，今年完成了北科大管理博士，还跟着念大学毕业的女儿杨雅竹一起毕业。照片中两个人开心穿着毕业服，毕业典礼也是同一天，让她相当开心。在念书的时候呢，遇到我的恩师王章兴王老师，然后他就一直鼓励我，他说唯有多多充实自己才能够服务更多的人。然后淑平就是毕业之后，然后直接就考上了崇右的科技大学，也回去领了学校的这个奖学金啊，那给我莫大的鼓舞。所以说那时候就突然觉得说知识就是力量，我就一直就攻读海大的硕士。然后从政之后呢，我发现真的是民意代表要有这个丰富的这个知识才能够为广大的选民来做服务，所以说隔了十年之后，我才继续的攻读台北科技大学管理博士的学位。所以说我在这里也非常感谢各位选民乡亲对淑平的支持跟爱护，我会好好的充实自己来服务更大的更广的选民，真的很棒，都付出很多。然后施政的方面也是一级棒的，真是标准的一言一作。他非常的认真努力，然后也在我们妇女会当我们的理事长，其实对我们基隆的贡献真的是我们的民众都有目共睹啦。然后所以我觉得高票当选绝对没问题。念书期间一边问政一边念博士，虽然前后花了6年半时间才完成了博士学位，但他始终坚持努力问政，就是希望提供选民更多元的服务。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解锁人生成就游戏，网路上来路不明的工作看起来待遇很好，请问要应征吗？你已录取新工作，请依照公司指示到提款机提领现金，请将现金交给公司指定对象。你已解锁成为诈骗车手人生成就，找工作请注意求职防骗3要7步。基隆在您的心目中是什么模样呢？您如何在些许的蛛丝马迹中发掘这一座港城所发生的故事？你想透过什么不一样的方式描绘出基隆这一座城市崭新的发展？每日基隆影片甄选暨摄影比赛活动在今年已经迈入第5届哦，分为影片甄选、摄影比赛，总奖金高达454,000元，还在等什么呢？赶快来参加吧！详情请洽活动官网。基隆慈云寺已有130年以上历史，祖祀观音佛祖，配祀地藏王菩萨，以祝生娘娘，信众遍布北部各县市，香火相当鼎盛。慈云寺的观音佛祖相传特别的灵应，信众时常来参拜，香客们也笃信
大慈大悲的观音佛祖，佛法无边，能变化千手千眼来保佑众生，并济世度众。当您初次使用 HomePlus 中加智慧摄影机时，请参考以下功能介绍：摄影机正面有 LED 指示灯、镜头、侦测感应器以及麦克风；机身背面则分别有 microSD 记忆卡插槽、喇叭、电源输入孔以及重置按钮。使用前，请先至 App Store 或 Google Play 下载安装智慧御手。App 下载完成后，请先执行注册程序，接着执行中加宽频账号绑定。首先输入您的电子信箱，按下验证码按键，取得验证码之后，填入您的密码、姓名等个人资料，勾选同意服务条款之后，按下送出键，完成注册手续。接着点选个人资料按键，输入绑定中加宽频账号，依照画面指示输入您的订户编号以及个人资料即可完成绑定。此时点选首页此图示，即可看见已安装完成的摄影机。完成安装之后，您可以在首页此图示内的我的设备或家庭空间点击设备名称。当 App 与摄影机连线后，即可查看摄影机的即时画面。若您想与亲友一同使用此服务，亲友也同样需要先下载智慧御手 App， 注册完成后，您才能透过点选人像这个图示进入家庭成员选单，点击邀请选项，输入亲友的电子信箱，被邀请者会在 App 上收到提示，按下接收键后，就能与您一起分享设备。如果您有多台摄影机设备，您也可以针对不同亲友账号分享不同的摄影机设备，执行步骤如下：点选以下图示，开启成员名单，点选您想分享设备的成员，接着点选变更设备权限，进到分享设备名单，选择预分享的设备之后，按下完成。被分享设备的成员会收到提示告知，若对方不在线上，系统会在对方下次登录时发出通知。 App 内的其他功能说明如下：麦克风，长按此钮可以透过 App 传递声音到摄影机端进行对话；扩音，开启从摄影机端传递到 App 的声音； SD 卡回放，查看 SD 卡内录影画面，每支影片长度为30分钟；快照，截图即时画面，照片会自动存在手机相簿；录影，即时画面录影，录影的影片会存在你的手机相簿内；停止录影，停止录制即时画面，上一页点选可回到上一页；设定，进行设备的各项设定。设定功能说明，进入设定功能后，您可以查看动态侦测灵敏度，内有已侦测动态产生的事件影片，每个事件影片为30秒，影片会自动上传至云端，您可以至 App 中的事件查看。人形侦测，可分别人形物体与其他物体的区别，已侦测人形产生的事件影片，非人形如车辆、动物经过则不会触发，影片固定为30秒上传云端，您可以至 App 中的事件查看。夜视模式，透过红外线补光改善低光源的场景画面。 SD 卡格式化，建议您第一次使用前，请先将 SD 卡进行格式化。已安装在本设备内的记忆卡若进行格式化，记忆卡内的资料数据会全部删除，格式化前请先确认档案是否已备份。 App 内的其他功能包含家庭空间规划以及查看事件影片，若您使用两支以上的摄影机，可使用空间规划功能，依照摄影机摆放的位置进行分类，快速找出想要浏览的设备。操作步骤如下：首先进入家庭空间页面，点选圆形加号、五角形加号这两个图示中的其中一个，就能新增一个空间，
预设空间名称有七个，最后一个为自定。点选您想要预设的名称或自行输入后，按下完成。若想删除或修改，点选修改图示，即可修改或移除空间。若您想查看事件影片，点选云端下载，此图示可选择设备或空间查看事件影片列表。若要下载该影片，点选下载图示，即可下载至手机相簿。搜寻图示则为查询功能，可透过时间查询事件。如有任何问题，请来电客服中心，由专人协助。你的设计我觉得怎么讲啊，你们家又视讯又追剧，网速只能这样了，不能这样啊。那就换中加宽频吧。中加宽频国际认证用户实测，双料网速第一，全家标网畅快有感，一G只要999，再送 WiFi 神器，现在就办中加宽频。欢迎回到中嘉新闻现场。虽然新冠肺炎疫情有趋缓的现象，不过仍然不能掉以轻心。在华侨设计师义工发想设计下，基隆市议员张炳君推出了牡丹花意象的文创口罩，将赠送给民众一起防疫。年轻的华侨设计师义工 Vivian 和市议员张炳君分别戴上深浅颜色布衣 Tiffany 蓝色系牡丹花意象，由 Vivian 自行设计的文创口罩相当令人惊艳。我就想很久，之后我就看到就是有一个很有名的那个日本的那个，我忘记叫什么名字，但是他的作品就是很会搭颜色，然后就想用花，然后就把全部颜色搭在一起那种的。为什么想要用这种牡丹花来搭？就漂亮而已。然后我觉得大家看到颜色就会戴那种的。本身在新加坡学服装设计的 Vivian 把设计专业以及对事物和颜色的敏锐度用在这次张炳君文创口罩的设计上，也让这款牡丹花意象的口罩获得好评。虽然新冠肺炎疫情有趋缓的现象，不过仍然不能掉以轻心。市议员张炳君特地推出这款文创口罩，将赠送给民众，协助一起防疫。其实我们的疫情的高峰期已经过了，但其实我们中央疾管指挥中心还是有宣布，我们7月1号还是继续要戴着口罩。而我们现在的口罩，除了我们可以预防确诊以外，我们也可以把它当作一个文创商品，一个流行的事件，然后来去佩戴。那大家对口罩的颜色跟设计其实要求越来越多，所以炳君这边特别推出了一个文创口罩，我们是把牡丹设计在我们的口罩上面，然后牡丹其实也是代表着我们的幸福美满的意思，也是祝福大家都可以在疫情期间，大家都还是可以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然后我们再把它牡丹设计在口罩上面，也会让我们更多的人愿意戴着我们的口罩出门，同时好看以外，再兼顾防疫疫情，然后避免大家再次的确诊，也避免大家疫情再次的高峰。那不管怎么样，疫情虽然还是持续的蔓延着，我们还是要提醒大家，随时都佩戴好口罩，保护自己，保护家人，保护你我自身的身体健康。由于这款口罩少了个人名字的政治味，多了文创艺术气息，再加上有深浅不一的 Tiffany 色，预料将更受民众的欢迎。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随着新冠肺炎疫情逐渐趋缓，卫福部基隆医院院史艺文走廊也重新开展，特地邀请精神康复之友展出他们的画作，名为《疫情下的美丽新世界》，提供民众欣赏，也了解他们复健的心路历程。在涂玉梅老师悠扬的萨克斯风音乐声中，卫福部基隆医院艺文走廊也重新开展，特别是名为《同心彩绘无惧》这幅绚丽缤纷的主画作，是由信义国小30位小朋友一对一和精神康复之友共同创作出30幅画作拼凑而成，希望去污名化，也让小朋友可以正确认识精神康复之友。所以我们邀请小学生从小就来接触我们的精神康复之友，那他
对他们的印象都是非常的正向，所以我在想这幅画它叫做，我们给它命了一个名字叫做无惧，没有距离也不再害怕。这次的画展特地邀请包括布利基隆医院以及布利迦南疗养院的精神康复之友展出他们的画作，名为疫情下的美丽新世界，提供民众欣赏，也了解他们在医生和职能治疗师帮助下，利用药物以及工作训练和参加艺术创作活动复健的心路历程。创作不仅能疗愈自己，同时也能降低焦虑感，舒缓情绪，对于病情稳定很有帮助。我也相信只要愿意，人人都可以是很棒的创作者的。谢谢大家。也让我们知道说，我们是有能力可以帮助其他需要帮助的人，我们不只是回归社会，我们还可以回馈社会。谢谢大家。随着新冠肺炎疫情逐渐趋缓，卫福部基隆医院特地在艺文走廊安排这次深具意义的画展，欢迎有兴趣的民众前来参观。我们医院的员工的确诊率是30%起35%啦，意思你今天在座的10个里面有3.5个人就确诊了，但是呢，我们很多同仁确诊以后还是继续回到工作岗位，意思说我们其实都是满天星啦，我们有保护力，但是谢谢我们每一位的医疗同仁，所以我们这次办的这样一个所谓的疫情下的美丽新世界，是我们这一群的精神科的病友，他们在这一段时间里面真的压力很大，很苦闷啊。问我们精神科吴主任就知道，还有我们社副就是郑杰仁主任，真的这些病友很不容易，能够在这疫情里面平安的度过，是透过很多的方式，很多的老师带领他们，透过画画，透过很多舒压的方式，让他们走出这一段最艰苦的时代，我们的时间。因为我做个这个会啊，看到我带来改建议，今嘛做个是，不管是卫生或者啥，这服务人员很非常辛苦啦。那也包括我们迦南疗养院，我们的布利院伙伴，我们叫一北一南，我们叫做雨都啦，还有做台南古都，所以那个雨都跟古都都充分展现了咱这在地的一个文化风情，非常的棒，非常值得大家来欣赏。那疫情基隆开始，3月嘛，咱上站，那我们也最快下来，所以刚刚非常有感，真的感觉轻松很多，那也希望我们台湾可以这样继续轻松下去。我们疫情慢慢减缓当中，也希望说我们各位的好朋友们真的要保重身体。其实代表委员一句话：全民防疫，医务加油！谢谢。每一幅作品都是精神康复之友刻画出来的心情故事，期望民众透过画作来了解他们真诚的内心世界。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以上就是今天的中嘉新闻，也欢迎您到中嘉新闻的脸书及 YouTube 按赞，就能及时获得最新的在地新闻。另外，我们也与 FM 轻松电台96.9联合直播，欢迎准时收听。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蔡小军，祝您一切平安，我们再会。有视讯，网速只能降喽。不能降，那就快换中加宽频吧。中加宽频国际认证，用户实测，双料网速第一，全家标网畅快有感。1G 只要999，再送数位频道免费看，现在就办中加宽频。